你知道打呼也有迷思吗？像是 Q10 啊，有些人宣称它可以治疗打呼，让呼吸道的肌肉比较不容易塌陷。先讲一下 Q10 是什么好了。Q10 只要是身体需要能量的地方，它都扮演重要的角色。所以 Q10 对于睡眠呼吸中止症到底有没有帮助呢？有帮助，但是要注意的是，文献显示出有帮助的地方在于心血管疾病及神经认知功能损伤，所以有帮助的地方在于睡眠呼吸中止症造成的损伤，并不是睡眠呼吸中止症本身哦。对于打呼 ，Q10 可能是没有治疗效果的。所以想知道更多打呼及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迷思吗？快来经营找我咨询哦。